自在心里等着结果，也后知后觉确定每次当你不在我就失落。就算分开一刻都觉得舍不得，我大概是疯了才会认真不说，是非你不可，是早已诚恳又深刻的在爱着。如果有可能让我和你从路人变作我们，一日三餐有你在才算是丰盛，爱不用假设，只要我的心懂爱你有多认真，你一生为真，从此后我只想要一个我们，梦里现实有你在才算是完整。我越陷越深，才懂想给你幸福的心多认真，一辈子为真。本来以为准备得很充分了，但是没想到你爸反应这么大。小宋啊，你离过婚，那你既然都离过婚，凭什么娶我女儿？我女儿她根本……我不介意。你有必要抓着别人的过去不放吗？你不介意我还介意呢，我这都是为你好。我不问清楚他们之前的关系，万一他妈妈回来之后你该怎么办？你想过了没有啊？不过最后还好，同意了。能同意还不是多亏了我们晨晨吗？不可能，我妈妈已经回来了，这就是我妈妈，晨晨只有一个妈妈。妈，我不想当着孩子的面继续讨论这件事。你是我妈妈的妈妈，嗯，那你就是我妈妈的爸爸。外公好，外婆好，我是又聪明又好学的宋星辰。哎呀，你怎么这么乖，怎么这么懂礼貌啊？那是我爸爸教的好，我很乖，你们可以放心的把妈妈交给我爸爸。好了，杜婶，哎，带晨晨上楼睡个午觉吧。好。想不到你临场发挥能力还挺强，满脑子想着怎么留住我，我差点都信了。叔叔，阿姨，其实，在晨晨心里，一直都是把思乐当成亲生妈妈的。那是孩子还小，等以后他长大了，他就……妈，不管未来会发生什么，现在我只想做晨晨的妈妈。阿姨，我理解你们的担忧，但我保证绝对不会让那样子的事情发生。我会尽到一个丈夫的责任，好好照顾思乐，请你们相信我。我还有一事儿。我妈都没说什么，你怎么有那么多事儿？婚礼你自己办呢？哦，嗨，小五啊，亲家，今天正好咱们人也到齐了，那咱们就把这个事儿给定下来吧。二位如果有什么意见呢，你也提出来，咱们大家商量商量。啊，亲家爷爷，按照我们家乡的规矩办，先办出阁宴吧。出阁宴，行，没问题。来，咱们碰杯。
总感觉你爸对我还是不放心的。我爸都同意了，你就别想那么多了。做戏做全套呀。我爸性格特别倔，你自己看着办吧。刚才人多，我没好意思问你。现在没有别人了，你跟妈说实话，是不是怀孕了？啊？李雷说你替黎心去相亲遇见他，那你现在这么急着结婚，我就知道原因了。妈，我没有，当时是因为浩宇他。可能是吃醋才故意那么说我的，我真没有，没骗我啊，我真没骗您。我再也不干替人相亲的事了。哎呦天哪，这什么呀？这是。哎呀，你看这孩子弄的。好了，妈信你。妈知道了，你是真心想跟他结婚，不是因为别的什么原因，那我就放心了。再说了，你们俩证都领完了，我现在打你骂你还有用吗？哎呀，继续啊！啊，女婿三杯，丈人一杯。这是我们齐家的规矩。哦，喝吧。好。啊，等着我给你倒酒。啊，不好意思啊，叔叔。小宋啊，我女儿的性格怎么样？思乐他性格挺温柔的。温柔，这孩子的性格像我呀，很倔的。哎，喝，哎，来喝。对不起啊，妈，这件事确实是我做的不对，我应该提前跟家里商量的。有件事您还不知道，玄玄下个月就要做手术了。真的？嗯。但这个手术牌号是爷爷让出来的，他们是真心接纳玄玄，那可得好好感谢老爷子啊。嗯，你是遇上好人家了。是啊，其实你自作主张结婚的这件事啊，我刚一开始真的很生气，可后来我想一想啊，也未必是坏事。这些年你为了玄玄啊吃了不少苦，我和你爸爸也没帮上你什么忙，有的时候啊，我真恨不得你能像你姐那样活得自私一点，能为自己做一回主也好。妈，你别这样。不说了，不说这些了哈。那你觉得我女儿最大的缺点是什么？缺点？嗯，叔叔，这个不敢讲。有啥不敢讲的？说吧。金思乐，缺点挺多的，个子不高，脾气不小，还自以为是，为了萱萱，总觉得自己无所不能，其实都是硬撑着。每天忙东忙西，从来不是为了自己。来，这个就这样喝，我两杯，你两杯，我陪你。好，来，谢谢叔叔，谢谢叔叔。干了。思乐，也许是小宋他父母过世的早，看得出来他心思深。
这样的人呢，一般心里容易藏事。妈告诉你啊，婚前呀、睁大眼，婚后就要斜着闭一只眼了。两个人在一起要互相多担待些。您怎么还让我闭眼呢？这就开始帮我往外推？没有啊，妈就是想告诉你婚姻不易，你可别学你爸爸那么倔啊。明明心疼在乎，一开口说出来的每个字都是横着出来的。我这些年啊，哎，就是努力的多看他的优点，所以我们才能一起走到现在。不是说浩宇吗？你提他干嘛？他也真是的，刚刚居然在孩子面前说那些。这就叫关心则乱。你爸爸知道你结了婚，他就一直黑个脸。他说你这些年无论做什么都是为了萱萱，你突然迈出这一步，他心里总觉着不踏实。四哥，你和你爸爸也僵得差不多了吧？你终于来了。怎么是你啊？怎么不能是我呀？你在这儿干什么？我帮你回忆一下啊，是你约我来还鞋子、约戴志见面的，不对吗？你拿了鞋子走，你在这儿弹钢琴干什么呢？啊，我看你朋友圈分享过这首曲子，想着你应该会喜欢，所以找了个老师专门每天练，有点小天赋啊。你不用揣摩我的喜好，更不用费尽心思讨好我。是不是我怎么做都不对，就是看我不顺眼？对，我就这样。哎，你对我没有那个意思，你约我到这个酒吧来干什么？哥们儿，我有朋友在这儿工作，跟你一点关系都没有。拿着你的鞋赶紧走。还有，把你手机里的视频照片给我删了，咱俩以后别见面了。因为我一见到你就会让我觉得特尴尬。你吃错药了，我原本以为你只是脾气差了一点，嘴巴硬了一点，才一直让着你。你有病吧？你有病吧你？删视频是吧？删了，以后我们老死不相往来。老死不相往来就老死不相往来，我再见你，我是狗。你小子的酒量不行呐，才喝了一瓶半你就喝不动了。叔叔，你在干嘛？他不会喝酒，你干嘛要这样灌他？
酒品见人品，我这个当爹的替你考验考验他啊，小苏。嗯，不是当初我带轩轩走的时候，你不是说以后我的事情你再也不管了吗？你今天干嘛又要管啊？浩宇，浩宇，你怎么样？走得动吗？啊？啊！以后别再让我看见你喝酒。浩宇，走。我回去。你还好吗？要不要给你倒点水啊？嗯。对不起。终于说出来了。为什么要道歉？因为很多事情。我都想跟你说对不起，爷爷、晨晨、公司每个人，我都要照顾好。我好累啊，我心里好多话都没有办法跟人说。谢谢。思乐，自从你住进来，我的生活好像跟以前不一样了。我现在这里是满的。我们可以一直这么走下去吗？谁啊？我是思乐的大姑，侄女婿啊，开门啊！什么大姑？我没说错吧？啊，大姑是……啊，我是大姑。你好，你好，你好，你好。你们这大清早这是？哎呦，早起活活腰，一天精神好。瞧瞧，你瞧瞧，扛麻袋的小身板抖得跟筛糠似的。老齐家这女婿不行啊，是啊，是不行，完全是不行。不像往来吗？你以为我愿意？谁说再见我是狗来着啊？宋浩宇怎么就你一个朋友？别逼我让他没朋友。嫂子不也就你一个闺蜜，一点新鲜感都没有。你别跟我说。小宋儿。哦妈。去哪儿呢？
你这是怎么了？哎呀，别管他们了，时间来不及了，赶紧换衣服去。哎，好。萱萱，叔叔，你看我好看吧？萱萱今天很好看。叔叔开心吗？开心。萱萱在，叔叔就会一直很开心。嗯，不是应该因为要跟妈妈结婚才开心吗？对，萱萱说的对。叔叔，妈妈他哦，真的好好哦。萱萱很爱妈妈的，可萱萱却同意把妈妈给叔叔了，所以萱萱想让叔叔一定一定对妈妈好哦。好，叔叔答应萱萱，一定一定对妈妈好。嗯，叔叔真帅。乖，浩宇。哎，爸，怎么了？来一下，有件事想找你帮忙。好，萱萱，去玩吧。喝茶。哎呀，谢谢爸。哎，没啥事儿，就是想找你聊聊天。其实，我知道你们家条件很好，但是我们家死了，也是我和他妈妈。把他精心培养大的，所以，爸，思乐很优秀，你们二位把他培养得很好，所以您放心。浩宇啊，哦，你们就要结婚了。作为父亲，有很多话想对思乐说，但是我不太会说话，所以就写在信里了。等你们办完出阁宴以后，再给思乐看。啊，时间差不多了，先去忙吧。好，那我先去了。哎，死了。爷爷眼光真不错，这套衣服很适合你。画好了，那我就先走了。谢谢。你怎么才来啊？刚司仪还说要找你对流程呢。哦，刚爸找我。他又找你说什么了？没有，爸就是找我聊个天，你别多想。行，我知道，你别安慰我。他找你能聊什么天啊？无非就是想数落一下对我的不满呗。思乐，这个是你爸。信啊。嗯。我从小他就这样，写信批评教育我，让我给他回信自我批评。齐思乐，只有互相在意才会争吵，你明不明白？我跟他的事，一句两句也说不清。亲爱的女儿，在你刚出生的时候，我就那样的看着你，心里想着，这么小的家伙，什么时候才能长大呀？我像所有的父亲一样，不知天高地厚的幻想着你长大了，是会做一名科学家，还是会成为宇航员？但后来，我却又不想你长大，一想到有一天，
你会变成大姑娘要嫁人，再也不会拽着我的大拇指问东问西，骑在我肩头到处逛，我这心里呀、啊、就觉得空落落的。在你五岁的时候，我在林子里干活受了伤，在床上躺了好几年，家里所有的开销都落在了你妈妈的身上，所以死了。你从小就很懂事，我知道作为父亲，我亏欠你很多。所以当你说要去实现自己的理想时，我是全力支持。我知道我女儿那么有天赋，又足够努力，一定会拥有美好的人生。可家里却发生了变故，你就此选择放弃自己的梦想，无论我怎么阻挠，甚至不惜以断绝关系相威胁，也改变不了你为了孩子而放弃前途的决心。你想爱护你自己的女儿，却忘了你也是我的女儿，我也会心疼的。所以死了，你一定要去完成自己的梦想，别荒废了曾经的刻苦和天赋。你没有亏欠任何人，更不要亏欠了你自己啊。齐家姑娘拜谢父母恩恩。最后我想再嘱咐几句。妈，我只能陪你长大，却无法陪你走完人生。爸，我总有一天会与你分离。您身体不好，又有高血压，我们还是换成茶吧。希望那一刻陪在你身边的人，也能像我一样爱你。爸，真的对不起。齐家姑娘的手，送她走出齐家的门，从此她就是宋先生的妻子了。一起携手共同步入这条坎坷路，寓意从此平安顺遂。我真是搬起石头砸自己脚。什么？哦，没什么，这石头真的容易绊脚啊。走吧，你小心点啊。嗯。哎呀，这路谁铺的？我诅咒他死几个出门硌着脚。这不就是个仪式吗？什么这么交代了？这么多石头怎么走啊？就是今天凌晨嫂子他爸带来一车大麻袋，原来是石头。你没事吧？干脆一步到位。干嘛？哎，你干嘛？我的腰。坚持一下。爸妈想看。爸妈，浩宇说了，坎坷的路我不用走，他来就好。你们齐家。
可真好啊！坚持一下。这分钟的心动。